大家好，我是大脚永野。在新赛季前，我的足球分析工具网站有了一个新版本。我想通过这个视频给大家介绍下网站具体有哪些改动，增加了哪些东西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。请在浏览器中输入 djyytools.com 的网址，我们会看到一个登录页面。如果你之前已经注册过我的网站，那么就直接输入邮箱和密码进行登录。如果你没有使用过这个网站，那么就请点击注册按钮。到注册页面进行信息的填写，填写用户名、邮箱、密码和密码确认，就可以注册了。请大家使用真实且常用的电子邮箱，因为注册后会收到一封邮件，需要你点击验证才能注册成功。好，现在我们进入网站首页。当你没有购买任何工具，成为会员之前，这些工具都是无法使用的。如果你需要使用工具，那么就需要点击会员计划。点击进去后的第一步，需要输入你的信用卡信息。说明一下，这个步骤不会收取你的任何费用，只是一个信用卡的验证步骤。为了给大家演示，我就输入一个测试的信用卡的卡号和信息。好，输入完卡号和信息，下面选择你所在的这个信用卡的这个国家，你可以选择中国也可以选择其他，都可以。点击提交点击提交后，就进入第二步，选择工具的阶段。目前网站有3个工具，你可以选择任意几款，任意1款2款，或者说3款同时选都是可以的。在这里强烈建议各位，不管你是新用户还是老用户，在第一次使用信用卡支付的时候，3种都选择，因为只有第一次订阅才会享受这个7天免费试用。比如你只选择一种工具，那么你只能试用这种工具，等你想要再购买第2种的时候，7天免费就没有了。好，我们同时选择3种工具。选择完之后，请大家务必点击新赛季特惠的 4.9 折这个优惠券。点击后，价格只需要125块4毛4，每个月这3种都可以用。这里是我给各位的新赛季折扣，千万不要忘记。点击完折扣券，那么就点击这个按钮进行订阅。好，订阅后你注册的邮箱应该会收到一封邮件，告诉你订阅成功了。这个时候你的信用卡也是没有扣款的，因为有7天试用期嘛，7天以后会自动扣款。那么如果你在试用之后觉得不喜欢某个功能，你可以点击管理订阅按钮，7天内随时可以进行取消。好，支付方法介绍完了。当然你没有信用卡的话，也是可以联系客服进行微店购买的。到时候这个地方会有一个客服的那个二维码的一个按钮，点击这个按钮，然后就会出现个二维码，你扫二维码联系客服，他会告诉你是怎么支付。那么说完这个会员计划，信用卡的支付，咱们来看看这个网站的功能变化。首先大家最喜欢的那个泊松分布我已经添加了一些权重因子，改变了一些采集时间的跨度。通过了回测，目前的泊松分布应该是说更加准确了，而且大部分比赛从第1轮开始就可以使用泊松来计算概率了。我们用德甲来举例，德甲如果对战的2支球队上赛季都是德甲的，那么就可以从第1轮开始使用。比如拜仁慕尼黑对战霍村，好，这2支球队都是上赛季都在德甲的，那么就会出现他们所有的概率。如果是其中1支或者2支都是升班马，比如说海登海姆对阵莱比锡，那么就会出现数据不足这么一个页面。这些升班马和降班马的比赛会在几轮之后可以使用。咱们再来看看赔率筛选。之前在公众号说了，赔率筛选已经添加了几千场上赛季的比赛那个赔率数据。目前数据库中的比赛比以前多了几千场。其实来说，这个网站这次的改版最明显的其实是下面这个区域，这是一个对阵赛程的一个界面。这个界面目前显示当天0点到次日早上8点之间的比赛。请注意，这不是传统意义的那个实时比分网站，所以不会实时显示比分，只有结束后才会显示比分。正常只是显示接下来有哪些比赛。我为什么要安排这么一个界面呢？因为接下来我们网站所有的工具，包括联赛以及球队的信息，都会关联到这个界面。不过现在只有实力对比雷达图，点击这个就会出现这个雷达图，点击这个显示雷达图。好，这里还有赛事筛选你可以选择因为这个时候只有巴西乙和中超嘛，你可以点击中超那么就显示一场中超。你可以点击巴西乙就是显示所有的巴西乙比赛。点击这个赛事就是所有的接下来这个时间段的比赛。以后就是会有更多的信息在这个界面上，比如一些工具的按钮，比如一些联赛的信息，这2支球队对阵的情况的信息，这些包括还有其他更多的工具都会显示在这个界面。
敬请期待吧。好了，感谢大家对本网站的支持，我会不断在网站上增加实用的工具和信息供大家参考和使用。希望新的赛季我们都能拿到好的成绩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